花莲今年经历零四零三大地震，加上受到凯米山、土儿康瑞等多个台风影响，太鲁阁国家公园多个高山步道，包含南湖大山、奇莱山、屏风山、碧鹿山及羊头山等因地区边坡有大面积坍方，或路径流失等设施受损状况，目前已经暂时封闭，也没有开放入园申请。但近期太管处人员发现，有民众擅自进入奇莱山及屏风山步道，已经违反太鲁阁国家公园区域内之禁止事项。 违规者将处予新台币1500元到3000元罚锾。太管处呼吁，在步道设施还没有完全恢复前，请山友规划至其他开放地点登山，避免发生危险。